观众老爷们，好久不见，我们又回来了。相信许多观众朋友都已经注意到了，我们在 B 站上的视频节目已经有几乎一个月的时间都没有更新过了，但是我们的微信公众号上确实几乎每天或者隔天都在推送新的原创内容了。确实，我们这一段时间是在进行调整，在反思和思考到底什么样的科技节目才是观众所喜爱看到的。为此，我们也对微信先行开刀，置入了一系列的全新的固定栏目，包括带有科普性质的科技年轮啊，以及每周一见啊，还有带有娱乐性质的弯屏等等。这一些新栏目都获得了不错的成效，所以我们现在决定从这一期视频节目开始，我们也对视频节目进行一系列的改革，包括在视频中加入一些全新的你前所未见的元素啊。那如果你对我们的视频有任何的建议，也可以在视频底下留言告诉我们哦。哦，对了，由于拖更了这么长时间，我们也不太好意思，所以这一次我们为大家准备了一些由微星提供的小礼品哦，包括红龙的公仔啊，以及主板的钥匙扣，以及一些鼠标垫等等啊。想要赢取这些礼品的话，就要关注我们的微信公众号咯。哎，别在弹幕里刷那个什么万一中了嘛，那样是没有用的哦。首先，第一个环节，神 TM 答疑。这个环节呢，我们会回答一些观众提出的问题。不过你从标题就能看出来了，我们的回答你能不能信呢？这个无可奉告。弯弯啊，我打算买一张1070啊，你说我是买这个信仰公版呢，还是买一个普通的非公呢？我没有买信仰版，我买的是非公版，但是我现在已经有点后悔了。同档次的 A 卡相比 N 卡有什么优势呢？哎，那么 A 卡有没有比 N 卡牛逼很多的地方呢？这个480啊，它这个低频下潜的很深啊，这个而且它无论是它的低频的量还是质都平衡的非常的到位。听这个鼓点啊，啊，很肉，很饱满，啊，感觉拳拳到肉的，这个效果非常的震撼啊。再说这个中频呢，也是恰到好处的。这个人声，不管它是距离还是结像，都表现得非常的真实和自然啊！啊，这个480这个卡呢，它没有太多的音染在里面啊，这个是我非常喜欢的一点啊。虽然说它可能有一点齿音，但是比起 N 卡的那个三频极度不均来说，我觉得它的素质在前端里面都是比较优秀的了。i7-7700K 马上就要出来啦！弯弯，你说我是现在买6700K 呢，还是等一等7700K 呢？买新不买旧啊，你看6700K 都已经出来多久了，早就该换新了。喂，王总，你那事儿我已经帮你搞定了。哎，放心。哎，对，那5毛啥时候给我呀？第二个环节，每周一见。我们把微信上比较受欢迎的每周一见栏目搬上了视频，本周也是按照惯例推荐三套配置，一套二手装机配置和两套全新的配置。注意啊，我们的第二套和第三套全新配置价格都是取自正规电商的荷包行货售价，请不要拿所谓的开车价来比较，更不要拿天猫整机来比较哦，谢谢。第一套二手配置，5200元的二手视频工作站，这套配置上了洋垃圾的大船，6核12线程的3960X，对于视频剪辑来说是非常合适的。主板选择了硬泰的 X79， 是为了避开一线品牌 X79 常见的打孔板啊，还有飞线板。而且毕竟硬泰是一个二线正牌嘛，比起债板还是要靠谱不少的。显卡选择了费米架构的老卡 GTX 570啊，你可能有点奇怪，为什么要选这张有点冷门的卡呢？你去试一试用费米卡跑 AE 和 PR 就明白了。我看到结果的时候真的是震惊了，丝毫不输给 Maxwell 的高端卡。第二套配置，3750的全新游戏主机。既然是全新机嘛，由于预算有限，为了给显卡留出更多的资金， CPU 这个价位上基本上就是选 i3-6100 了。主板我们选择了比较便宜的华擎 H10M HDS， 那我们主要的预算都留给了这一块显卡。
RX470， 所以这一台机器的游戏性能还是比较不错的，网游基本上是毫无压力的，大多数的大型单机也能在中高特效下流畅的运行。第三套配置，2300元高颜值超迷你日常办公机。我们的第三套配置选择了高颜值作为我们的主题，那么银广肖邦这个可爱的小机箱自然就进入了我们的视野。办公用奔腾加 8G 加256的固态就已经足够使用了，并且在散热和电源上都不需要多大的功夫，所以我们使用盒装自带的散热和机箱自带的电源就已经足够了。怎么样，这三套配置有没有俘获你的芳心呢？想要看到更多的配置推荐，请关注我们的微信公众号极客湾，更多惊喜等着你哦。等待了这么长时间，我们的千元级显卡测试终于到来了。一开始我是只打算测试1050Ti和 470D 这两款显卡的，但是不知不觉就成了4块显卡、6块显卡、8块显卡。没错，我们这一次找来了8张千元级的显卡，看一看啊，在这个价位上到底谁才是最合适的选择。我们找来的显卡中有传统意义上的千元级显卡，也有情况比较特别的显卡，甚至还有上一代主流显卡。这一次测试会涵盖性能、超频能力、温度功耗、VR 以及最重要的性价比。在进入测试环节之前，我们先来看看几张新显卡的参数。 N 卡这边可以看到1050和 1050Ti 两张卡都采用了规模比较小的 GP107 核心，核心面积只有132平方毫米，两者分别拥有640个和768个流处理器，这个规格和前辈750Ti以及950是相同的。相比之下，1060 3G 采用了200平方毫米的 GP106 核心，1152个流处理器，规模相比1050Ti来说还是大了不少的。再来看一看 A 卡这边， 470D 和470一样采用了规模比较大的 Polaris 10核心，核心的面积达到了232平方毫米，只是 470D 的流处理器数量由470的2048个削减到了1792个，看起来这两张卡性能注定不会差得很远。而460的规模相比之下就差了很多了，它采用了小一号的 Polaris 11核心，面积只有123平方毫米，流处理器的数量更是只有 470D 的一半，也就是896个流处理器。需要注意的是， N 卡和 A 卡的流处理器意义是不一样的，所以说并不能横向的比较流处理器的数量。在测试的过程中，我们遇到了一个比较大的问题，这里先要跟大家说明一下，就是这一张迪兰的酷能 RX470 在我们的测试中表现差强人意，和网上普遍反映的470的成绩呢相去甚远，在 FSE 的测试中甚至还不如阉割过的 RX470D 啊。仔细检查发现，这一块显卡在运行大型游戏的时候频率远远无法达到标称的1206兆。通过检查 BIOS 文件，我们发现这一块卡的最大功率竟然被官方限制在了85瓦。要知道 RX470 的正常 TDP 可是有110瓦的，不知道为什么迪兰把这一张酷能的功率垫得那么低呢？而且连同为酷能的 470D 都采用了8pin 的接口，这一张酷能470却依然只采用了6pin 接口，真是让人感到困惑啊。在我们修改了显卡的 BIOS， 提高功率上限到95瓦后，终于恢复了正常的性能水平，而之后的测试使用的都是这一张修改了 BIOS 解锁了85瓦功耗限制的470。首先介绍一下我们的测试平台， CPU 是 i7-6700K， 散热器是海盗船 HL15i， 主板为技嘉的 Z170X UD3， 内存是美光 16G DDR4-2400， 硬盘为剑信 T9， 电源为海盗船的 HX1000i， 系统采用 Win64位1607。在性能测试环节，我们选取了 SANY-MARK、FIRESTRIKE EXTREME 和 TIMESPY 两个基准测试，以及数个大型游戏，来看一看这些主流显卡都有怎么样的表现吧。先来看 SANY-MARK 的 FSE， 我们可以看到啊， 470D 仅仅略微落后 470， 而远远强于 1050Ti， 表现十分的突出，而入门级的460表现就非常的尴尬了。 N 卡这边尽管1050的定位更低，但是性能并没有比1050Ti差多少，这两者都是接近上一代 GTX 960的性能水平啊。在 DX12 跑分 TimeSpy 中， A 卡更加的占优势， 470D 和 1050Ti 的差距就更大了。我们再来看游戏表现，首先是 GTA5，
可以看到啊， GTA 5作为一款偏 N 的游戏，1050Ti的表现并没有比 4070D 差多少，而460的表现完全可以用悲惨来形容。而且啊， GTA 5对于显存的要求非常高，所以 2G 显存的1050和460以及 3G 显存的1060都出现了不同程度的掉帧。所以要想在 1080p 全特效下畅玩 GTA 5，还是老老实实上1060 6G 吧。第二款游戏是杀出重围人类分裂，这是一款偏 A 的游戏，所以即便在 DX11 模式下 470D 和470的表现也相当的不错，在 DX12 模式下 470D 更是将1060 3G 版斩落马下， A 卡的中低端 RX460 也赶上了对手的1050啊， N 卡分裂可真不是白叫的啊。另外在 DX12 模式下960的表现反而好于10系卡，这是我们之前没有料到的。我们测试的第三款游戏是《古墓丽影崛起》，这款游戏经过多次的更新，图形引擎已经比较完善了。两种显卡在这一款游戏中都能反映出各自的性能特点。在 DX11 模式下 ，470D 和470的性能介于1050 Ti 和1060之间，总体的性能情况和 Fire Strike 跑分类似。但开启了 DX12 后 ，A 卡均获得了小幅度的性能提升 ，N 卡则又出现了较大幅度的性能倒退。A 卡占未来这句话还是有几分道理的哦。最后我们测试了《使命召唤：现代战争》重置版，在 1080p 分辨率下，除了1050和460由于显存太小表现不佳，其他几张显卡性能都还不错。将分辨率提升至 2K 后，两张 2G 显存的显卡劣势就更加明显了。而1060的显存虽然只有 3G， 但在《现代战争》重置版中似乎还是够用的，领先的优势依然很明显。通过游戏性能测试，我们可以得到这么几点。首先 470D 和470的性能差距非常的微小，在大部分游戏里这两块显卡都只有两到三帧的差距。其次，两张 2G 显存的入门显卡表现也并不让人满意，尤其是 RX460 实在不值得购买啊。而 GTX 1050的核心相比1050 Ti 其实并没有差多少，但是 2G 显存对于大型游戏来说还是有点捉襟见肘啊。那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这几块新显卡的超频能力。我们通过 MSI Afterburner 对几张重点测试的显卡进行超频，看一看它们最高能稳定超频到什么水平。看来这几块终端显卡都不太能超啊。哎，不对，是这一代所有的显卡几乎都不太能超，尤其是 N 卡这边帕斯卡架构的显卡，由于默认频率都定得很高，超频能力相比 Max 尾退步明显，以至于实系卡即便像索泰啊、名人堂啊、 ROG 这些用量很彪悍的卡，超完频仍然和其他的非公拉不开差距啊。这几张终端显卡超完频的基准性能提升还是比较有限的，但是至少呢1050超完频能够达到1050 Ti 的水平， 470D 超完频也能打得过 470， 所以说这几张阉割卡并没有被阉割得太厉害，和比他们高一级的显卡其实差的并不多。那么这些终端显卡能不能应付得了 VR 这样高负荷的应用呢？我们首先跑了一下 Steam VR 的基准测试，可以看到 470D 其实就差那么一点点就可以达到6分可胜任 VR 的性能水平了。那我们刚才也已经证实了，通过超频 470D 可以获得比470更强的性能表现，所以从某种意义上说 470D 应该是入门级 VR 系统所需的最便宜的新卡了。我们进入游戏实际的体验了一下，发现 470D 确实可以运行 VR， 但在许多场景中还是会掉到45帧左右，感觉体验依然不是很满意。要想畅玩 VR 的话，还是考虑480级别的显卡吧。性能固然重要，但是显卡的温度和功耗也是重要指标之一嘛。毕竟有很多的学生党饱受寝室限电的困扰，那么这几张终端显卡的温度和功耗表现如何呢？我们就来看一下吧。我们使用功耗仪通过 FrameMark 烤机和运行极限竞速地平线3这款游戏来测试整机的功耗，可以看到啊，实系卡的功耗控制还是相当出色的啊。 A 卡这边460的功耗表现相当不错，相比之下另外两张 Polaris 10核心的 A 卡功耗就要稍大一些了，不过能耗比跟上一代的380相比还是有所进步的啊。运行游戏的时候情况跟烤机类似，不过这张迪兰酷能470的功耗全程低于 470D 啊，看来我们解锁功耗限制还不够彻底，要是使用的是8拼供电的470，相信性能会进一步提升的。
再一次也提醒各位观众朋友，这些六屏共电的 RX470 不少是以节能为优先的，如果你更加看重性能的话，请避开这些显卡，选择八屏共电的470或480。温度方面啊，几张 N 卡的表现仍然占优，测试中的 A 卡温度普遍更高一些，不过啊，咱们这一次用的都是非公版的显卡，所以并不能说是 N 卡就一定凉快，只能说 G 加 G 一的散热做的还是不错的。最后我们来看一下最为重要的一点，性价比。我们将 Firestrike Extreme 的成绩除以官方售价得到性价比值，请注意这里的性单纯指的是性能，如果还要考虑其他的方面，请根据自己的需求来考虑。从数据来看， RX470D 确实可以称得上性价比之王了，而且我们计算的价格是京东核包的价格，如果你不介意上车的话，也可以购买公包的 470D， 价格可以进一步的降低。 N 卡这边 10603G 由于性能确实比较强劲，而且有些品牌显卡只要1400多就能拿到了，所以同样有着不错的性价比，只要你不介意它的 3G 显存。比较出乎我们意料的是1050这张卡，本来呢我觉得这个价位上的 N 卡肯定不划算，但是经过测试我们发现啊，只要你玩的游戏不那么吃显存，比如说你是一名网游玩家，那么1050还是很适合你的。相比之下， A 卡的 RX460 就毫无性价比可言了，我宁愿选购上一代显卡，也不会买460这个坑货的。那说到上一代显卡，我们这里算的是全新的价格，但是在二手市场上，你通常可以以十分优惠的价格淘到上一代的380或者960啊。那我觉得在预算不到千元的情况下，淘一张二手卡反而比买某些全新卡更加值得，前提是你要学会如何甄别靠谱的二手显卡。这样看起来，对于想要购买全新显卡的朋友来说， RX470D 的性价比确实是非常高的。那如果你不介意买二手的话，也可以考虑一下四 G 版的 R9380， 性能同样是非常不错的。如果你的预算只有1000不到，又想要购买一块全新的显卡，那你可以考虑一下 GTX 1050，相比 RX460 来说，它还是非常值得购买的。好了，以上就是本期节目的全部内容啊。不知道你有没有考虑好购买哪一块终端显卡呢？如果你还是犹豫不决的话，也没有关系，可以上我们的微信公众号查看每周一件嘛，我们每一周都会给大家推荐三套配置的哦。或者你想要收听科技圈最好玩的段子的话，也可以来我们的公众号上收听弯屏栏目啊，我们每周都会给大家讲段子哦。真正的粉丝就算看不到我们的脸，也能够听我们的段子脑补出黑框眼镜来哦。好了，喜欢我们的节目请投币打赏、评论、转发还有收藏，别忘了去我们的淘宝店铺极客湾电脑超市逛一逛。我们下期节目再见了。